第一个平均量叫做平均变动，它就是总变动拿去除以 Q， 知道吗？好，我的总量有3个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有另外一个叫平均固定，好，平均固定。那平均固定呢？废话，就是总固定除以 Q， 知道吗？可以吗？总固定除以 Q 吧，我这个写上去一点哈，因为这样我才不会版面很挤啊。我的 AFC 就是 TFC 除以 Q， 这样好，可以接受吗？行吧，好，那这个会了吗？来看我，你分子这个是不是常数，对不对？对吧？那 Q 上升，这个是常数，这个一定干嘛？下降，对不对？对吧？来，图形苦手哈，是不是又是这个家伙，对不对？对吧？所以它长怎样？一条递减的线，可以吗？听懂哈？所以它就是一个一路会随着 Q 上升，你可以写一下，会随着 Q 上升，而一路递减的曲线。行吗？听得懂哈？知道吗？可以吧？好，来 OK， 我画图，脑补一下啦，脑补一下。如果硬要画嘞，它这个不是很重要，所以看过去哈。就 Q， 然后 AFC， 对不对？所以它这样呢，一路递减，可以吗？行吧？好，一路递减，所以这是 AFC， 行吧？那当然了，它也是 TFC 的射线啊，有没有？平均量都是总量的射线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可以自己思考一下，脑补一下，你的 TFC 是吧呢 ？TFC 是吧呢？对吧？那你自己设设看，你设设看看怎么设，怎么设，怎么设都变平，可以吗？所以就一路在递减，对的哈。等一下画图的时候小心哦，这个我说过哦，不能够有焦点的哟，知道吗？行吧，好如果以黑板上这个例子来说，我的 AFC 怎么做？我的 AFC 是不是就是 Q 分之1000，对吧？可以吗？还好哈，所以这不需要担心。好，那你需要小心的是第三个，第三个，来，第三个是这个。就叫短期总成本平均哈，行吗？短期平均成本，或叫短期总平均成本，知道吗？好，你可以自己注记一下。有些时候在原文题，它会写成叫 ATC。看我，它那个缩写是 Average Total Cost 也行，听得懂哈？懂吗？好，那什么是 SRAC？SRAC 就是你的短期总成本除以产量。你看你们活着，以后再呼吸吗？呼吸给我看。好 ，OK， 好，那你的短期总成本是吧呢？可以吗？对吧？好，那你可以拆掉啊，你的国小老师有教你，对不对？这个一项啊，不是一样拆开啊，对吧？对不对？所以小孩看我，请问一下，前面这个是什么 ？ABC， 对不对？后面这个 AFC， 对吗？听好不好？好，所以它做出来就会长这样。我的 SRAC， 它的计算方法就可以写成平均变动加上平均固定，知道吗？听懂哈？听懂哈？好，所以换言之，来镜头跟着我一下，你从这边就会知道我的短期平均成本就是平均变动加上平均固定，对不对？就把这两个加起来，可以吗？来，短短一条成本数已经拆出几个人了？你有发现它分裂吗？有哈，已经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、5个、6个，已经6个了，你知道吗？有吗？它还有图哦，来，请问它的图怎么做？它的图是这样，来，亲爱的，
我们刚刚有说啊，平均量是总量曲线上的任意点的射线，对不对？对吧？有没有？所以我也可以偷偷写啊，可以偷偷写啊。这个东西它其实也是什么 ？SSRTC 线上任意点的射线角角，对不对？对吧？我就不写那么完整了的射线陡峭程度，可以吗？对的哈。啊，图都还在啊，图都还在。请问一下 SRTC 怎么画？来，小孩 SRT 怎么画？你想象因为我不要画太多图啊，弄太乱哦。如果有一条 TVC 在这啊 ，TFC 在这，如果有一条 TFC 在这，你想象一下，所以 SRT 是叠上去，对不对？叠上去它会变成红色这个，叠上去它会变红色这个，对吧？是不是？好，那你跟我一起做，你跟我一起做。如果你要画图的话，你跟我一起思考哈。我在 SRTC 上拉射线，是不是就这样子？所以这个夹角角就是短期总平均成本 ，HRAC， 有没有？那一样啊，老梗，你是不是可以干嘛？让那个射线怎样？越来越平，越来越平，越来越平，来到一个地方最平，有没有？行吗？好，你回答我，你用思考的，你觉得它那个最平坦的地方跟这个蓝色会同一个？会。还是不会？不要用想，你让他看就知道。不会哦，不会，斜率才会一样。懂吗？射线不是斜率啊，可以先站好。你自己拉拉看就这样，如果要同一个，代表它那边还没有，你有发现吗？没有呢，你看我的射线射在这边哦，漂亮上，所以会比这个蓝点你还要干嘛？还要在右边一些，懂吗？你自己画一个图，自己射射看就知道了。但是你要画得很精准，要平行哦，知道吗？可以吧？好，你看平行的，所以你看哦，我拉给你看，它会在这，大概在右边一点点，大概在这里。可以吗？行吧，所以一样，你 SRTC 这一条线，它的射线，这个蓝色字我待会会擦掉，因为它没有很重要哈，就是全部都跟 ABC 很像，变成切线的时候，它会有什么？会有短期平均成本的最低点。我再说一次，它的感觉是跟平均变动成本类似的，知道吗？听得懂哈？听得懂哈？好，再说一次，再说一次，射线变切线的地方是平均量的最低点，对不对？但是因为你现在看的是总平均，所以你看的是红色这一条 SRTC， 知道吗？那它的射线变切线的位置跟 TVC 是高 different。懂我在说什么？不同哦。调理工厂哈，我在会不会有日本人来看我的？我嗨哟，你是日本人吗？如果是，可以在下面帮我留言吗？对我的消息感谢。好。很像在敛财。那个 YT 的那个钱到底怎么算啊？你知道吗？是什么？看一次1块钱这样吗？不是哦，啊是哦。啊好吧，突然没动力了，你不要看了，你就关起来。好。好了，你看一下，所以它射线在这，对不对？可以吗？所以它的射线变切线位置在这边，所以你对下来，对下来，调好。所以这边是 SRTC 射线变切线的地方，所以它对应到就是 SRAC 的最低点，可以吗？所以曾经考过很无聊的选择题，多无聊，你知不知道？来看我一下，他问哈，我忘记是高普考还是应该是中央的题目。无聊的选择也是说，他说当平均变动成本最低点的时候，总平均在干嘛？转学考，对，转学考就是台联大中央。当平均变动成本最低点的时候，总平均在干嘛？还在递减，对吧？对啊，你看，因为你的总平均这边才最低啊，有没有？所以你平均变动最低是不是蓝色？对不对？总平均如果在这里还最低，它就一定还在递减啊。懂我在说什么？行吗？所以两个观念，第一个，
两个人的最低点是不一样的，可以吗？第二个，总平均的最低点在平均变动最低点的右侧，可以接受吗？听得懂哈？好，行吗？好，那怎么画？怎么画？来，小心，来，你不要画，拜托你先不要画啊。这个再画要小心一点啊。你的平均变动最低在这，对不对？对吧？那总平均你会说啊，我知道在右边啊，对啊，在右边，但是平行上去，对吗？代金系统当搜寻很简单，知道吗？不行，知道吗？为什么哈？从这里开始解释，我这可以拍了吗？可以了哈，还是有人要拍？有人要拍吗？来，我等你，快点，好。这个我应该明后天就上线了啦。你如果想复习的话，可以看，知道吗？懂吗？好，懂吗？好。你今天不是在报题库班？是今天吗？还没有，不然你们其他区域说今天。那每个区域不同，是不是？每个区哈？今天是预选，预选 ，OK。要报吗 ？CP 值很高哦，没问题，高到你无法想象，让你付的每一块钱都物超所值，知道吗？如果没付钱呢？你付钱，懂吗？好，商人做赔本生意，可以接受吗？好，懂吗？好，来 OK， 我删掉了，我删掉了，职照现在有点贵，对不对？有点对啦，好像是有点贵哦。生命不是只有花钱，还有成长，好吗？花一点钱让自己成长，值得。然后认为好，行吗？靠！你如果那毕业之后年薪不要说200万，破100万好了，知道吗？知道吗？你这样成本可能多少钱？1万，对不对？17000，有没有？17000嘛？对啊，17000，假设17000，知道吗？然后你破100万，还100万，可以吗？这样很合啊，知道吗？合啊，知道吗？合啊，蛮划算的。我觉得推坑哦，知道吗？如果你是点进来看的，欢迎来到时候帮我弄好这个课。如果你觉得我教的很好，给我一些超级感谢，让我请我喝咖啡。好，来你看一下。如果你还没有订阅的，给我点进去订阅、按赞，然后嘞，开启小铃铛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你看一下，这个的函数它移项是这样啊，你可以移项啊，有没有？它很难画，知道吗？它画它需要技巧的。来，这两个是不是可以相减，然后等于它，对不对？对吧？两个我写错了，A B C，sorry，A B C， 可以吗？知道吗？好，那你看我，这个是什么？在数学，在图形上看，这叫垂直距离，因为在纵轴，有没有？所以这个叫做 SRAC 与 ABC 的垂直距离。好，你写距离也可以啦，不用写那么严了哈。可以吗？行吧，来看我一下，短期总平均成本跟平均变动成本的垂直距离是平均固定成本，有没有？对吧？可以吗？你刚刚也学到，来，他们两个的距离是平均固定哦。停标抄，来看我一下，拜托求求你平均固定会随着产量增加干嘛？递减，对不对？好，你可以算起来吗？你把这句话连起来，代表我短期总平均成本跟平均变动成本的垂直距离会随着 Q 的上升而递减，可以接受吗？懂吗？所以它的垂直距离会随着 Q 的上升而缩水，这个观念很重要，这个会牵扯到画图，知道吗？听得懂吗 ？Hello， 行不行？行吧。好，所以它怎么画呢？它是这样，来镜头跟你在画的时候要小心，它们两个应该是渐进，
他们两个在画法上应该是渐进才对，可以吗？就那个距离会慢慢变小，但是不会碰在一起，知道吗？条会碰上吗？行吗？行吗？我再说一次好了，我再说一次。你根据这条呢移项，好，你会发现 SRAC 跟 AVC 的距离是 AFC， 知道吗？那根据上面，你 AFC 是一路在递减的，对不对？对吧？所以串在一起就变成是 SRAC 跟 AVC 的距离会随着 Q 上升而慢慢的缩水，就递减。好，我写缩水是太口语了啦，你可以写递减，知道吗？就渐进，两条线会渐进，所以它在画的时候蛮难画，应该是要这样。来，我画给你看了，我的 SRAC 会到绿色这边最低，对不对？所以一开始是比较高，然后慢慢的下来，然后最低，然后还再上去，还好，然后两条线还要递减，知道吗？所以它蛮难画的，它其实蛮难画的，是要这样，你要明显做出递减的样子，它是要那，它不会碰在一起，这样哦。可以吗？所以你可以做一首诗。如果我是 ABC， 你就是 SRAC， 我们曾经那么的近，却不会有任何交集，懂吗？有没有很浪漫？没有。没关系，算了，不要理我，我就自己拍就好了。好，来 ，OK。所以这个气眼所小心哦，他们两个会递减哦。知道吗？那个距离缩水要慢慢拉出来，啊，你不能交在一起哈，它不会碰在一起，会渐进，听懂吗？是吧？会渐进，好，来 OK， 我给大家1分钟，好，先关掉。